位前贤晚安。后学是你，今天由后学来学习导读。恭送永嘉禅师正道歌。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。不除妄想，不求真。无名实性即佛性。幻化空生即法身。法身觉了无一物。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蕴浮云空去来。三毒水泡须出没。正实相无人法。刹魔灭却阿弥耶。若将妄语诳众生。自招拔舌成沙劫。顿觉了如来禅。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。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无损益。即灭性中莫问觅。彼来沉静未曾磨。今日分明虚口稀。谁无念谁无生。若实无生无不生。换取机关木人问。求否施功早晚成。放四大莫把捉。即灭性中随影着。诸行无常一切空。其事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圣。有人不肯认情真。直结根源佛所应。摘叶取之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是。如来藏里亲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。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净无眼得五力。为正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。水中捉月真明德。常独行常独步。达者同游涅槃路。吊骨神清风自高。帽甲骨刚人不顾。手势子口称平。实是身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合。道则心藏不价真。不价真用无尽。力物应机中不宁。三生四智体中圆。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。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构一。谁能向外化精进。从他棒任他飞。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似饮甘露。消融顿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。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亲。何表无生此忍地。宗义通说义通。定慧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。恒沙诸佛体皆空。狮子吼无畏说。百兽闻之皆能裂。相向奔波是雀威。天龙即听声心悦。游江海涉山川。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曹溪路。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坐一禅。语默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。假饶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。多劫曾为忍入仙。几回生几回死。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。于诸荣辱何忧喜。入深山住然惹。曾迎幽
岁长松下，悠游静坐也僧家。去己安居时潇洒，绝极了不施功。一切有为法不同，住相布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摄虚空。是历尽见还坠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争似无为实相门，一朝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既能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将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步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窟金环明历历。无事标行须是持，如来宝藏亲踪迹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见无碍，豁然迎彻周沙界。万象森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多因果，莽莽荡荡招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必逆而投火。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慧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。损法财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东西金刚眼。非但空虽外道心，早曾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即法鼓，故此云溪洒甘露。龙象簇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盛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含指圆成八万门，刹罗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合交涉。不可毁不可赞，体握虚空悟雅暗。不离当处常湛然，逆其之君不可见。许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能得。默时说，说时默，大师门开无忧色。有人问我解何宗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无事等闲相恍惑。见法床，立宗旨，明明佛赤曹溪士。第一迦舍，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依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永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原不着，一信如来体自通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痕垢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情真。皆末法20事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去圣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碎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
不须怨诉更尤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无间业。莫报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玉密生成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箫吼。若是野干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误人情，有一不绝时直须争。不是山僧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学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普呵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蹭蹬绝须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众信邪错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乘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智慧。亦愚痴亦小哀，空悬纸上生实解。直指惟越往施功，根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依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须还数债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争得撮。再欲行传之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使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2比说犯菩沙，玻璃荧光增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菩沙也无极。次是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粉骨碎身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100亿。法中王最高僧，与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汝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无一物，亦无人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龙漫尽土湖，谁见螳螂能拒彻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街。或将管剑棒苍苍，未了吾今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入灵山地，拈花印阵考三圣。落在中原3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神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虎峰。南北2极连宗序，滚圆古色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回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
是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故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收听邪人胡说话，劳栓一马念无声。劳木降下真天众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是灵红茶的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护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造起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两道归家去，转到三养乐尊。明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南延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严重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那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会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人太保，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手。爱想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赵长明。姓女洪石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至导，世所至导，正慈昭格采纳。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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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各位点完诗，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谢谢师你讲诗为我们导读。
也谢谢各位演传师、各位前贤，还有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一起诵经回向，晚安。晚安，晚安。点传师晚安，领任晚安，副领任晚安。坛主晚安，组长们晚安，很优秀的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晚安，晚安。那老师晚安。很优秀的前贤，晚安，晚安。